璀璨烟火点亮夜空，还有重头戏大大的2023登场，民众惊呼连连。50米的立柱、跑动式烟火，还有爱心翅膀等造型花火，最宽达到150米。这里是2023屏东灯节，县府在228连假首日邀请知名表演团体武林剧场结合环境，为屏东丰富自然生态、山海景观创作，把县民公园变身成水舞剧场。那在县民公园，我们结合当地的地景、水，还有灯光，还有大地，还有这个相关相关的一个公园，做最棒的舞台演出。屏东灯节1月13日。开幕后，总共三大展区，包含万年溪、县民公园和胜利新村，43座绝美灯饰排好拍满，至今已经涌入超过200万人次。228连假进入倒数，民众要把握赏灯时间。TVBS 新闻吴中勋屏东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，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